英俊呐，你小钢管舞跳的挺好啊，英俊，胖虎，你喝点奶，这家嘴撇的呀。不错不错，是吧？哎呀，嘴还没舔干净，还白呢。哎呀，呵呵。等给你擦眼睛啊，稍等片刻。英俊，你干啥呢？英俊，英俊，英俊，哎，大胖虎，哎呦我去，胖虎真大，也不知道武松能不能打过你。挠挠吧，主食罐头不吃，哎呀，你说你咋办？果果，哎，你俩怎么又打起来了？估计是英俊想在胖虎身上蹭一蹭，胖虎不愿意了。我用我这是病胳膊给你挠倒了，终于给你挠趴下了。哎呀，我得肩周炎了，人家大夫告诉我，这胳膊要爬墙，就是向上摸墙。我这乡下的这属于多余的运动，给你挠脖子，这都对治疗我的肩周炎没有任何的好处。但是为了让你舒服嘛，还是这么坚持挠吧。自己撑，我手就放着了。嘿嘿。不蹭了，胳膊疼了啊！你理解我一下。这多好！英俊，英俊，过来给大帅盖个被。怎么大帅卖萌着凉了？大帅想了想，觉得无聊，就去吃去了。哎呀，帅挺可爱的。酒过三巡，菜过五味的胡英俊，胡保安正在洗他那个三寸。不是，是用他那三寸不烂的小舌头舔爪子呢。就纳闷了，那个你那爪子就不能把自己舌头勾住哈？那你和我怎么老动不动就爪子勾我一下呢？你没有一视同仁，对我偏心了。